酒馆有哪些逛街挂机阵容？亡灵的放不下流，巨龙的捕梦网流，野兽的武大郎流，鱼人的奔波尔霸流，野猪人的小瞎眼挂机流，海盗的跳操流，恶魔的魔符暴风吸入流，机械的小瞎眼废铁半挂机流，纯娜迦一般没挂机流，需要操作还比较弱，同样元素也没挂机流。以上挂机流除了机械都有个致命弱点，就是缺经济，要么天胡，要么想办法快速找核心。暗笑吊坠、点睛补给、摇头玩偶、无面肖像都很适合上面的挂机流，当然还有本局的双头大奖和新潮眼罩。